一、二、三，最喜欢哪一双？Guys， 欢迎回来 Rock 频道。看到我发照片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最近我手上到的最新的球鞋就是 John 的和 New Balance 联名的这一双992。很遗憾，大家不要觉得酸，我也并不是中签得来的，我这种万年陪跑的体质，对不对？就是各大平台、各大店铺发售，我每一个签都去参加了，都没有中。我跟你们一样，我没有中到，所以这双呢，严格来说也不是我的，是我借来拍的，拍完了我就会还回去，所以大家不要酸，我也是一个柠檬精 ，OK？ 那也正因为这双鞋不是我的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去到户外给你们拍各种各样的穿搭，毕竟它价值还是蛮高的嘛，虽然说是炒出来的，但是毕竟不是我的东西，所以还是要爱惜着来展示。然后码数呢，我能穿，但是不是特别的合适，如果再大个半码的话，我可能会考虑瘦了。但是就是我穿这个码数呢，穿不了厚袜子，所以就站在这里原地给你们展示一下上脚的效果就好了。你们也可以看到，就是因为要爱惜着它来展示，我还特意准备了一张地毯铺在这里，来好不要弄脏它的鞋底嘛。然后这是一些前言了，对，话不多说，我们正式开始分享吧。992这个鞋型呢，其实大家想必今年来讲是不陌生了。2020年可以说是992的一年，这是它正式复刻的一年。上一次生产是13还14年前了，所以大家买到的，要么就是今年的很新很新的，要么就是十几年前那一批很旧的。我觉得它也不能说是非常古老的鞋型吧。整体的设计呢，我觉得是还是有那种复古的来带一点前卫，就是旧时代对于未来的想象的那种感觉啊，科技感还是蛮配的。比起我自己的991来讲，我觉得尤其是2020年这一批新生产的992，就别说上脚了，我拿在手里的材质感觉就很舒服。让我觉得有被惊艳到，就不像是印象中那种死硬的 New Balance 的鞋底啊。这双鞋是我目前为止最喜欢的，我自己的 New Balance 里面我最喜欢最常穿的一双啊。这双991是英产的，所以它的料子什么的，我觉得会比这双992来会更加的细腻一点啊，仅仅是一点点而已啦。然后车工走线呢，更加的头尾收的比较整齐。992这个呢，就是走的比较，也不能说随意吧，就是收口什么的就比较凌乱，然后线头会有一些，但是这个并不影响它还是双好看的鞋。其实这两双鞋应该算是一个换代产品吧，大家可以看到它们还蛮相似的，有很多共同的地方。最大的改变就是鞋底的位置了，这个 absorb 的小小的点后跟这一块，在992这双鞋上呢变成了一个大大的透明果胶的感觉，后跟也是。然后这个材质非常非常的 Q 弹，前后掌的泡棉呢，比起我自己的这双991，还有九系里面最新研发的一款鞋吧，990的 V5， 我觉得它的泡棉来的舒适性都不会差，非常好，很适合日常穿着。然后它整体的科技感，我觉得比起991来讲是高了很多的。991就真的很复古，很英产，这个感觉就很美产。但是我自己呢，目前没有992的鞋型，我也没有去买，因为很明显，今年你穿992很容易撞。当然，你不介意的话，你也真心喜欢买一双992是无所谓的。我觉得，尤其是今年生产992很适合日常穿，很舒服。然后重量的话，其实最轻的反而是这双990 V5， 992是最重的。大概差了有个30来克，但是上脚实际走起来的感觉你也不会太明显感觉得到。这次992一共发了两个颜色嘛，除了这一个绿色的之外，还有另一双啡色的。我也不知道这两双颜色，就是绿色这一双和啡色那一双，你们到底喜欢哪一双啊？你们可以投个票看看，绿色就发个一，会啡色发个二。其实那双啡色是我个人一眼就相中非常中意的，但是很无奈的是我并没有抢到也没有接到不过没关系啦，盒子的话就长这个样子，没有很特别的地方，但是看起来很干净，很有 John 的他自己本身那个品牌的调性。那么其实就像我刚刚说的，我本身计划呢，以为我自己能抢到啡色那双，我连造型都想好要去怎么样搭配了。其实我本身在这之前呢，就已经从海淘买了 Studio Nicholson 的裤子，其实就是我之前那一期618分享过的那一条同款 Anonymous， 他们这次又打折了，我就薅了一波羊毛，然后买到了属于自己的码数，就这条 Warren Pants。整体的做工非常漂亮，然后料子也非常好，看它裤脚的针脚，
但这条裤子的版型是那种巨人裤，超级大超级肥，等下上身给你们看就知道了。不过我穿这个他们这个品牌的 S 码呢，我是刚刚好，腰围也刚刚好，裤长稍微有一点点长，如果搭配992的话呢，裤脚也是不会蹭到地面，就刚刚真的刚刚好。你也知道 Nicholson 的衣服裤子都是那种比较大比较肥的版型嘛，但是我想买 T 恤的时候呢，没有我的码数了，然后颜色也有点太过于艳，我觉得日常比较会少穿到那种颜色，我就去 COS 买了一件，因为我觉得 COS 算是平民版的 Studio Nicholson 的感觉，还真的蛮像的。这件男装的 T 恤它没有打折的话，原价是350块人民币，我觉得还行，质量料子什么的是对得起它的价格的。然后它版型也是那种非常大非常夸张那种，然后我这个是 S 码，我穿是刚刚好，然后画面上的样子你们可以看到了。这一身的穿搭我本来就是想蹭绯色那双 John 的联名，但是很可惜我脚上的是绿色，不过也就蹭一下给你们看看，因为已经 plan 好了嘛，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这个造型的搭配呢，或者说这种风格的感觉你们可以打个分，或者弹幕说一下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绯色那双，但是绿色这双实际拿到手呢，我觉得也是蛮惊艳的啊。首先它的绿是有层次的分别的，当然可以看到它还是有一如既往的这个非常漂亮的麂皮，鞋头的这个有点兔牙设计的补墙的位置呢，它不是黑色，它是非常深的墨绿，那整体质感非常好。然后这个位置还有这个位置都是一样的，然后这个 N 字的 logo 呢，它是用了黑色，并且它还是黑色的反光，然后就是鞋垫里面和鞋后跟就是有装了自己的 logo 了。那原生的 USA 呢就移到了这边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改变。那整体呢其实就是双普通992嘛，只不过颜色换了一下。我觉得大家能原价买那就还是原价嘛，因为它原价我觉得已经也不算太便宜了，2099人民币的发售价。如果你还要去加吵架的话，要么就是你真的很有钱，要么你是真的很喜欢 John 的这个牌子。我其实在2017年左右呢，其实我就有考虑过要买 John 的东西，但是他们的东西很难买，大家可能也知道，他的官网是不直邮到国内的，那我也不是很喜欢麻烦别人帮我人肉带，所以就一直没有去买，结果拖到现在，John 的这个牌子开始越来越火了，我还是一件都没有买到。我更喜欢的不是他们家的衣服，而是他们家一些有的没的小玩意，比如说什么杯子啊、瓶子啊、碟子啊，或者是袜子、袋子这些东西，我是很喜欢买这些东西的。生活方式的一些小周边。John 的这个牌子呢，可能大家或多或少也略有耳闻了。他其实他的主理人呢，算是 Kanye West 以前的小弟 Donda 的成员。那他是有一个理想，就是说我要出名，但是又不想让别人认出我的脸，就是我要靠一个匿名的方式来成名，有点这种感觉，所以他有点意识流的那个感觉去经营他自己 John 的这个品牌和一个整个视觉系统网站啊什么的，都是比较有点奇怪有趣诙谐的感觉去经营他整个品牌的调性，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，很能打动我，所以我当时也是留意到了。那么既然我手里呢拿到了绿色这双鞋，其实我也考虑过要不要跟着这双鞋的感觉再搭一个 look， 那我就尝试一下 Gucci Mate 刚出的几个新款，很肥的工装裤，然后配上它的口袋 T 和衬衣，我感觉这个风格呢其实也蛮衬992这双鞋，尤其是 John 的这个配色，它有一点森林草本的感觉看起来，然后整体呢配上一些大地色系的单品，我觉得还是蛮和谐的。然后 这种肥大的 oversize 剪裁的单品呢，我觉得还是很适合992这个鞋型的，因为它鞋型看起来比较 chunky 嘛，但是同时它不会有多余的部分， chunky 的来同时它都是我觉得算整齐利落，线条非常好看啊。我一开始拿991的感觉，我并没有觉得992有多好看，因为他们两个确实太像了，但其实992实物拿在手里呢，真的让我二选一的话，我可能真的会考虑一下992，尤其它这个鞋帮这个弧线的高度的感觉是比991来的要好看很多的，对吧，可以感觉到。但是991这个颜色我还是很喜欢，就是 HO 这个颜色确实没得挑。那么如果你还没有看过我之前分享这双鞋的视频呢，我是强烈推荐你的去看一看的，因为我觉得这双鞋鞋型方面其实跟992很像了，搭配的风格其实你可以相关联去做参考啊。然后配色的话，我觉得我还是更喜欢这个配色多一点，当然纯色有纯色的好看，就是如果纯色的这一款是绯色的话，我就真的会留下来了。那么其实除此之外，我觉得没有太多好讲的部分了，毕竟它只是一个旧的鞋款换了一个新的颜色而已，那我只是根据这个颜色和联名的品牌呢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，主要呢还是
借着这个机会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这么好看的一双鞋，并且这个品牌呢，虽然说现在已经被炒有一点点过了，但是还是个好品牌了，我还是蛮喜欢的。基本上就是这些内容了。你们如果还想看更多的话呢，其实我觉得蛮多 UP 主都会开这个鞋的，大家不要着急。我其实我觉得分享这么多应该就够了。这大概就是今天这一期简单的分享的内容了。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，希望给我一键三连啊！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呢，记得点一下关注了。我是 Rob， 我们下次再见吧。